试试。嘿，就一个。我教你。报！将军，传旨公公到了。知道了，这就回去。是。去就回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大将军袁步区御敌有功，特敕封为定北侯，并赐婚，与昌平公主永结连理，钦此。袁将军。袁将军，接旨啊！公公，这旨我实在接不得。啊，这月前我刚娶了新夫人，我与夫人伉俪情深，绝不负她。还请公公回宫，向皇上说明我的隐情。哎呀，将军，你何出此言呢？那咱家不过是个传旨的。哦，这道圣旨可是皇上与皇后娘娘亲传的旨意，若是将军执意不接，那便是抗旨啊！将军难道想要受责罚不成？再说了，身为男儿，这三妻四妾原本就是寻常之事。若是将军实在舍不得那位新夫人，大可以让她转作您的小妾呀。如此一来，就能够与当朝公主共侍一夫。这可是他几辈子都难修来的福气呀！将军，还是快快接旨吧。我怎可让夫人委身臣妾？袁步区做不到。哎呦，袁将军，抗旨不遵，可是杀头的大罪过，弄不好还会连坐家门，被诛灭九族的。哦，将军难道就不为这些伴你出生入死的将士们着想啊？若是将军您现在倒了，那这些将士定会被责令发配到旁系军籍，将军你于心何忍呐？大哥，为了兄弟们，咱们从长计议吧。袁将军，三思啊！你们记住，皇上赐婚的事，在场的所有人
不得早漏半点风声。是。去吧。大哥，这皇帝不是棒打鸳鸯吗？闭嘴！我想静一静，你先走吧。品威，你心直口快，切记，此事不可让冰岩知道。去吧。袁将军抗旨不遵，可是杀头的大罪过，还会连坐家门，被诛灭九族的。若是将军您现在倒了，那这些将士定会被责令发配到旁系军籍。将军难道就不为这些伴你出生入死的将士们着想啊？子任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出来透透气。怎么了？是出什么事了吗？没事儿。走吧，我们进去吧。走。子任，我来。子任，你今天怎么心事重重的？那皇上的圣旨到底说了什么呀？说我御敌有功，所以敕封我为定北侯。那这不是大喜事吗？应该高兴才是啊。冰燕，位尊权大，未必是一件好事。有时候权威越大，反而会被权威所累。原来你是在想这个啊。其实呢，你这个定北侯，只要一心为民，忠心报国，就不会被权威所累。你说，我说的对不对？来，恭喜将军荣升定北侯。宦海沉浮，劫凶难料啊！平日里你倒是个豁达之人，怎么今日这么多愁善感了？冰燕，自小我就是个福薄缘浅之人。我怕享了过多的福祉后，会蒙受不断的灾害。加官进爵，实在令我诚惶诚恐啊！怎么了？那皇上的圣旨上，是不是还有什么别的事？没有。
虽说人无远虑，必有近忧，但是你没有必要想的那么多。从今往后，不管你去到哪里，我都誓死不相离。我不要什么荣华富贵，我只要你和我能够岁岁平安，相伴百年。春风绵绵拂一叶扁舟轻轻，雨打芭蕉不及耳边的叮咛。一座城，一声情，一曲相思锁一心。梦里桃花片片散落半月明。烟雨伴随扬州行，一人撑伞两肩并，花瓣飘零，是你满天深情。烟雨无声人有情。子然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吧？没事。冰燕，我现在有点累了，我要先去休息一会儿。那我扶你回去休息。不用，我自己去就行。哎，评委，嫂子，我还得去巡逻，我先走了。站住！将军已经把圣旨上的事都告诉我了。啊，他跟你说了？嗯。他特地嘱咐我，让我千万不要告诉别人。嫂子，你千万别往心里去啊！皇帝招他当驸马的事儿，他自己也是不情愿的。嫂子，袁不缺，你竟敢抗旨不遵，无视圣上，无视公主！我今日就送你二人一同去见阎王爷。呀！圣旨上的事情，我都已经知道了。我袁不去此生难道注定要孤独终老吗？前两位夫人不幸离世，我好不容易在边城与你结为连理，却又降下这等无端的灾祸。不行，我宁可辞官回家，也绝不会让你受一点委屈，更不会让你委身长寝。子然，你不必辞官回乡，你还是应该去当你的定北侯。功名利禄什么的，我根本就不在乎，我也不会为了定北侯这种虚名委屈了你。可是违抗圣旨是大罪，我们要让皇上自己收回成命才是。你要把我送回扬州。送回扬州？你是有什么计策吗？
要你把我送回扬州，只是我计策中的一环。此事只能你知我知，还有干爹干娘知。这是何意？要你把我送回扬州，这是第一步棋；要干爹干娘暂不回灵州，这是第二步棋。至于这第三步棋嘛，那可就要看袁大将军你自己的啦。不是，你仔细跟我说说。那你呀，就好好听着。子然，好事多磨，我们且再磨上一磨。真是辛苦你奔波了。我又不是去天涯海角，你我二人只是暂别。我愿不去今生有福，能娶到你这样一位蕙质兰心、有起死回生妙计的。能不能柳暗花明，现在还很难说。凡事你多跟干爹商量。好，你放心。那我走了。我走了。好。你们追不上我吧？累死我了。哎，姑娘，你干什么呀你？你让开！新娘子，你怎么哭了？跟我出来！姑娘，请放开我！你怎么不开心呀？开什么心啊？要看你嫁什么男人了。怎么，你嫁得不好？听说是个凶神恶煞的克妻鬼，前2个娘子都被他打死了。那你不嫁不就成了？我爹欠了别人很多钱，实在没有法子了。臭男人，我替你做主，别难过了啊！你一个小姑娘，能有什么法子啊？可是小姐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要赶路了。起轿。不行，你们让开！你们没看见新娘子在哭吗？她根本就不想嫁给那个克妻鬼。我命令你们，现在原路给她送回娘家去。哼，送回去？你一个小丫头片子，算老几啊？跳出来管人家的闲事？我算老几？我可是……公主请。他人呢？哦，将军就在内堂。我都来了，他怎么不出来见我？将军现在有要事要办，等事情办好之后，他会亲自出来迎接公主的。哦。在下告辞。什么呀？刚才跟你们说的，一定要记住。是。走吧。哎，评委，
舅妈，哎，你刚才有没有看到谁在看你啊？啊？谁啊？傻外甥，这个嘛，天机不可泄露。舅妈，你给我卖什么关子呀？才。这将军神神秘秘的，莫不是在做什么法事吧？哎呀，看着他，这胡子怎么这么长啊？真邋遢！这母后还跟我说他是又威武又俊俏，这明明长得又丑又老，一点儿也不俊俏。他都死了2个老婆了，他莫不是一个克妻鬼吧？公主，怎么了？刘总管，你快去看！你看看出什么事儿了？你看他怎么了？将军，这恐怕是祭奠亡妻，入定游梦了呀。什么？救命！哎，公主，公主，公主莫怕呀！公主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别哭，别哭！哎，怎么回事？怎么了？你哭什么？有话说呀！我不要嫁给袁不齐！我不要嫁给袁不齐！哎呀，你看看，刘总管，这出什么事了？怎么回事啊？公公，公主不小心撞见将军祭奠2位死去的夫人。受了点惊吓。哎呀，公主啊，别哭了，有话好好说好吗？我不要嫁给那个又老又丑的才行。在这园府里，只有那个紫袍小将看起来气度非凡。哎，我说公主啊，您说的是云里雾里的，这紫袍小将是袁大将军吗？紫袍小将就是那个为我路见不平，还替我出头的少年。哎呦，这都什么紫袍绿褂子的？那个紫袍是不是袁不屈？他要真是袁不屈就好了。哼！大哥，我是真想不到，你还能装神弄鬼。我也是身不由己啊，没想到这一套架势下来，比上战场杀敌还辛苦。你这可不是身不由己，你这叫听夫人的话，还不是我干女儿冰燕的好主意。的确是冰燕的妙计。哎呀，人家都是夫唱妇随，你这可好，是夫随妇唱。真是想不到啊，我大哥竟然对嫂子如此的言听计从。
使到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定北侯原部区，此番平定边城战乱，功不可没，实乃我朝栋梁。朕本欲招为驸马，但原部区已有婚约，故撤销前旨。校尉沙平威，少年英武，救助公主于危难，故沙平威晋升为副将，命你二人即刻准备，于下月初10之前回京，商议与藩邦议和一事，事关重大，不可耽搁。钦此。臣接旨。恭喜二位将军，老臣告退。评委，你先赶紧去京城，我去扬州把你嫂子接上，咱们京城见。好。大哥，我在京城等着你和嫂子。好。下，下，下。哎呀，天磊啊，在府上住了多日，多谢你们的关照啊！哎，不麻烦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先告辞了啊！爹爹保重。岳父，恕不远送。好。玉虎妹妹，一定要记得，人之内心皆从书中来。你跟天磊兄定要照心相伴，恩爱相合才是。我知道了，你也是。和你家那位有什么，记得告诉我。我会的。告辞。保重。保重。两位有什么事情吗？请问这是杜之祥杜老爷家吗？是杜老爷家，可我家老爷出门了，不在府中。你们改日再来吧。哎，杜老爷不在，那不知你们家小姐可在？也不在。老爷和小姐一起出门了。那不知道杜老爷和你们家小姐何时回来？何时？这我也不知啊。我家老爷去林州了，好远呢。林州？那杜小姐去林州是去做什么？去林州还能做什么？去了林州的齐府，我们杜家跟齐家可是亲家。哎，走吧走吧。不对，林州肯定有大事。冰燕上错花轿，可嫁对了郎，不可能平白无故去林州。莫非齐家那边发现那个杜冰燕是假的，不肯罢休，非要冰燕嫁去林州？将军，那这可如何是好？走，去林州。将军不可，皇上的圣旨要求您下月初10之前进京，现在离初10只剩下3天时间了。若咱们快马加鞭，日夜兼程赶路，还可在3天之内到达京城。可若再去林州，怕是要误了议和的大事，万一皇上追究下来，担待不起啊。可是夫人，将军，夫人去了林州不一定就有问题，不如
我们给夫人留下一封书信，将您进京之事详细告知，夫人也可安心。只能先如此了。春风绵绵拂一叶扁舟轻轻，雨打芭蕉不及耳边的叮咛。一座城，一深情，一曲相思锁一心。梦里桃花片片散落半月明，夜雨伴随扬州行，一人撑伞两肩并，花瓣飘零，是你满天深情。夜雨无声人有情，不负老爷、小姐，你们回来了。老爷，刚才有人找过你们，跟着他的人叫他什么将军。将军？嗯。那他人在哪儿？嗨，我把他赶走了。什么？你这个不长眼的东西！你知道那是谁吗？那可是原部区袁大将军，你小姐的夫君，本老爷的女婿。老爷，我不知道，老爷，你也没早点和我说。你快去打听！我跟你说，不把将军给我请回来，我饶不了你！是。哦，老爷，这是将军命人送的信，说是交给小姐的。女儿啊，我那将军女婿信上说啥了？将军说，圣旨命他出事之前进京，他来不及见我，便入京了。走了。哎呦，我这还想跟他喝一杯酒呢。爹，我要去追他。公主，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怎么了？怎么闷闷不乐的？生气了？你说，你刚刚出去那么久，干什么去了？嗨，我去马厩喂马了。喂马？你为什么要去喂马呀？那是下人做的事情，不是驸马做的。我现在又不是驸马爷。再说了，马最通人性了，在战场上，他就是我最亲密的伙伴。你爱他，他就爱你。我不管，反正你不许爱马，只能爱我一个人。我就是实话实说嘛。你是金枝玉叶，那我也是堂堂男子汉啊。大不了我就……你就怎么着？我就先回军营了。你敢？你要敢这样，我就找人砍了你的头。砍头啊？我真不怕砍头。我小的时候10几岁就跟着袁大将军在外面驰骋沙场，几十次出生入死，随时都有可能掉脑袋。但是，我说句真的，如果我的性命真能丢在你手上，那却是比死在敌人手里强得多。为什么我说砍你的头，你一点也不怕呀？因为我这说不出口啊！什么话说不出口啊？你说。因为
哎呀，这种话怎么能随便说得出口？说不出口就是说不出口。不行，你必须说，今天你必须说。因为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喜欢的睡不着觉，我心里都是你。我现在清风落嘴角，吹来愁绪红尘飘，一地思念纷飞后人扫。我要在星夜出逃，借月光皎皎，捕捉你的笑到天涯海角。纸上夜色千万飘，和着思念熬，熬出缕缕情丝之间绕。奶奶，您找我。来来，坐下坐下。小巧，这没你的事了，你先出去吧。是。记住，把门关上。是。奶奶，您是有什么事要吩咐我吗？对，天磊啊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件事。您说。我记得你曾对我说过，要把齐家的大事抓在自己的手里。我想了想，不无道理。你说眼下我们最应该把什么事情先抓在手里？奶奶，孙儿认为最应该收回的便是那14家商行的账。天磊啊，奶奶近来看你的气血日渐旺盛，精神也很好，所以我想让你和世钊共同经营我们齐家的商铺，可好？奶奶，孙儿认为眼下不宜与表哥一同理财。为什么？表哥是个精明的人，奶奶若是要管账，表哥定有所察觉，只怕他会做出一些其他事情来。他还能做出什么其他的事情？奶奶，这些年来，咱们齐府的人死的死，哑的哑，病的病，就连孙儿喝下的药里都有人下毒。孙儿其实什么都不怕，最怕的就是那人，那口蜜腹剑、佛口蛇心的人。奶奶若真想收回那14家商行的账，咱们就必须先把那伪善的恶人揪出来才行。停！我知道你想要说什么，给奶奶点时间吧，让我好好想想，好好想想。少爷，你找我啊？坐。啊，我站着挺好的。我让你坐你就坐，男子汉大丈夫，如今这什么德行啊？少爷，小的事儿没办成，有脸没处搁啊。王胡子，我如今有一个能够让你将功折罪的机会。打开。只要你能够将此事办成，这些你全部拿走。少爷，你说真的？千真万确。嘿，小的为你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我既不会让你赴汤，也不会让你蹈火，这是一件极其容易办的事情。什么事儿？我需要你去齐天磊他们的房间，把这毒针插在床上，
少爷，他那个房间的门锁的可严实，根本进不去。没事，好办。这个盒是……别动，仔细着点，否则连大罗神仙都救不了你。这是我花了大价钱买的，剧毒无比。王胡子，此事你要伺机而动，切不可肆意妄为，万事要仔细点，记住没有？记住了，放心吧，少爷。喂，老太君让你协理管账，这正好可以夺回齐家的财权，你为何不干？等抓住那豺狼再说。抓住豺狼可以啊，但这账你也得管呀。玉虎啊，你不是说你以前最瞧不上那钻进钱眼里面的那些人吗？那我齐天磊定然是跟你想的一样的。那你不管谁管啊？我呢，已经有看上的人了。谁啊？明日带你去见他。燕生，来的正好，快来帮我。我跟你说的那个人呢，你自然是见过的。是谁？你又不告诉我。到了你就知道了。走。那我不去了。走了走了，到了你就知道了啊，一会儿就到。那你快说呀。到了你就知道啦，快快快，走走走走。我不去了。听话。走了。看见了。哦，燕生，小心些。哎，燕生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三少爷，三少奶奶，你怎么到这儿捣药了呢？爹娘走后，店里没有帮手，燕生就过来帮忙了。哦，怪不得平时在府里见不到燕生，原来是跑到这儿来捣药来了呀！原来是跑到这儿来了呀！哎，燕生别走啊！害羞啦！这丫头，小姑娘，小姑娘，
你不去办柯少爷交代的差事，来我这儿躲什么闲呀？这不是正办着柯少爷交代的事吗？柯少爷总是交代了，如果有什么不明白，就来找小巧姑娘。我这不是来找小巧姑娘帮忙来了吗？这里边到底是什么呀？这里边是毒针，可以弄死人的。快收起来！这，小巧姑娘，你帮帮我吧，我实在是没办法了，帮帮忙啊！哎呀，好了，我知道了。谢谢小巧姑娘。小喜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小巧姐，我找你半天了，走，到我屋里去一趟。啊？什么事啊？我这绣花呢。我就是为了绣花这事来的。那个老太君让我绣一幅《富贵花开》，我说让人小喜绣吧，人家扬州来的，是刺绣高手。可是老太君硬说我是想偷懒，非得让我来绣。你说我这手艺，绣出来的东西哪能上得了台面呀？你这回可一定得帮帮我呀！你哪怕在旁边指点指点我也行啊。现在不行，我啊还得帮三少爷和三少奶奶看屋子呢。哎呀，一会儿就回来了。哎，你瞧，哎，这门都锁着呢，能有什么事儿啊？走吧，走吧。小喜，我可就指望着你了。你又聪明又能干，我不向你请教，向谁请教啊？快走吧。您的药。金堂，哎，公子，
若我是客人，我把药单弄丢了怎么办呢？没事儿，我有账单。不瞒您说，公子，我还从来没有记错过账呢。您看，这是这个月的大宗账单，这是这个月的小宗账单。哦，对了，小喜上个月也来这儿买过药。哦，小喜，对，上个月的账单你都记得清楚，这么厉害。您看，敬堂，哎，我让你去管一家更大的药铺，怎么样？若是公子信任我，敬堂一定好好打理，细心经营。这上面的字可都是你写的？对，是我写的。那你再写几个字我看看。好。叶生小姐，公子，这字写的的确好看。嗯，的确比你写的好看。实话实说。哎，印生，你怎么来了？哦，你是问你哥哥和嫂嫂的去向？他们刚刚走了。哎，燕生，燕生，燕生！这季敬堂办事沉稳，心细如发，我看真心不错。哎呀，三公子回来了！哎呀，二位请请请。哎，等会儿就送你们去见阎王。哎呀，累死我了，我睡觉去了。哎，等等，这哪有大白天就睡觉之理啊？我有件事要跟你商量一下。我想让季敬堂来咱们祈福理财，咱们祈福事务较多，也需要一把好手来打理，你觉得呢？嗯，他是能担事儿的人，那我先睡觉了。为什么不能烫？手上有东西。燕生，你会说话了。
你别哭啊，燕生，有什么话你慢慢说。燕生别哭，哥哥和嫂子都在这儿，有什么话慢慢说。我刚才看见王胡子从门外拿东西往床上放。把手帕给我。春风绵绵拂一叶扁舟轻轻，雨打芭蕉不及耳边的叮咛。一座城，一生情，一曲相思锁一心。梦里桃花片片散落半月明，夜雨伴随扬州行，一人撑伞两肩并，花瓣飘零，是你满天深情。夜雨无声人有情，不负真心不负语，不负人间亦不负情。春风绵绵拂一叶扁舟轻轻，雨打芭蕉不及耳边的叮咛。一座城，一生情，一曲相思锁一心。梦里桃花片片散落半月明，夜雨伴随扬州行，一人撑伞两肩并，花瓣飘零，是你满天深情。夜雨柔柔人有意，一人作对续晚夕。浪情且意，此情不移。浪情且意，此情不移。小胖，这边看看去。军爷，请问袁大将军住在这儿吗？不知道，那你知道他住在哪儿吗？不知道。好吧，多谢。多谢军爷。小姐，咱们找了这么久还没找到，这么大的地方，这简直就是海底捞针啊！哎，小胖，你可知这市井之地哪里的人最多？哦，天桥，
那儿有杂耍的，还有说书的，热闹得很。京城来的人都爱去那儿凑热闹。没错，你呀，去帮我寻一个最会说书的说书先生来。说书先生？哦，那我去了。去吧。多谢大家捧场，多谢大家捧场。各位看官，今日啊，咱们继续说京城独一份传奇故事第6回，定北侯大战边城，黑豆记再破敌军。好，多谢多谢。先生这几日说的故事是越来越精彩了，大家伙说是不是啊？好，多谢多谢多谢各位捧场。先生说的讲得特别好，真是就是爱吊人胃。话说定北侯在边城，戍守边疆数日。就是这位说书先生，说咱们将军守卫边城的故事，说的可好了，一件一件的事儿都跟他亲身经历一样。这京城里好多人都来听，都传开了。真的假的？一个京城说书的能知道咱们打仗的事儿？真的。话说这定北侯在边城戍守边疆数月，这城池固若金汤，敌军狗急跳墙，围攻边城。定北侯巧施妙计，以黑豆诱食敌军马匹，再取大捷。各位看官，为何小小黑豆竟能立下奇功？且听老夫慢慢分解。谢谢谢谢啊，感谢感谢。各位看官啊，书节到此，咱们明日再说啊。诸位军爷有礼了。先生，您怎么会对我们边关打仗的事情了解得这么清楚？小老儿结识了一位亲历战场的公子，他说的那都是真实的事情。军爷，您要不信，可以亲自去问他。看来这位公子一定是我们军中同胞啊，这我得去看看。那先生知不知道他现在在何处？哎呦，那可太巧了，他呀就住前面的客栈。到了客栈啊，一问店小二便知。多谢。杜公子，有人找您。我去开门。大人，评威，杜宾，我可算找到你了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你是特意让说书人说出我们营中的遭遇，好让我过来找你。你这也太聪明了吧！我那也是没办法了嘛。这不是说话的地方，咱们回府里说。回府。走了，小胖。好嘞，杜宾，请。坐吧。少夫将请用茶，公子请用茶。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你这个当了驸马爷的人，是和以往不一样了，风度做派都大不相同呢。哪有啊，嫂子你就别取笑我了。我可能是在京城待久了吧，总不能一直像之前在军营那么肆意散漫，对吧？哎，嫂子，这还不都是因为你？之前我跟舅舅舅妈串通一气，帮我大哥解了围，结果给我自己弄成了这副模样。怎的？你还不乐意了？倒也不是不乐意，就是你说我杀平威，何德何能，能摊上娶公主这种好事儿？你呀，这个驸马爷那叫憨人有憨福。这赐婚圣旨还没下来呢，什么时候当上驸马爷还不一定呢。哎，你倒是跟我说说，你何时来的京城？为何又是这身打扮？这件事可说来话长了。这前不久啊，你大哥
他突然。公主驾到。评委，待会儿见了公主就说我是医徒，别说我的身份。哦，行。公主，这位是杜宾，我当时在兵营的军医小兄弟。军医杜宾见过公主，免礼免礼。啊，评委，你有这么俊俏的小兄弟，我怎么才知道啊？早知道我就不找你了。你说什么？逗你玩儿。别介意啊，快请坐。我这个人啊，喜欢开玩笑。哦，对了，你此次来京城，为何是这身书生的打扮呀？哦，边城战事结束之后，我便回乡探亲，于是换了这身打扮。那除了探亲，你还做什么呀？此次来京，说是办公务，其实更是办我的私事。私事儿？啊，私事儿有趣吗？这件事说来话长了。之前原部区袁大将军在打仗的时候，曾经中了一支毒箭。当时他生命危在旦夕，幸亏我的师傅传授了我一招解毒的秘方，这才让他渡过难关。但是他伤还没好，又不听劝阻，重新上阵杀敌，这才给他自己留下了祸根呢。什么祸根？100日之后必定复发。真的吗，评委？对，我大哥平时生性比较鲁莽，所以给自己留下了祸根。而且公主，这个病一旦复发，就算华佗在世，那也无法挽救。我在家乡的时候，突然想到这件事，于是便来到京城，到处寻找将军。只要将军能在100日之内服下我的药，便可安然无恙。我算了算时间，我必须今日就见到他。若是将军真的在京城，找到他也不难。这样，你稍等片刻，我去叫个人打探好将军到底在何处，回来立刻告诉你。多谢公主。客气。小傻瓜，我走啦。谁是小傻瓜？你。走啦。走。快到了，在这儿。杜宾，你们先在这等我，我先自己一个人进去看看。大哥，我可找着你了。品威，你怎么找到这儿的？你来京城，为什么瞒着我？我这不是病了吗？那你都病成这样了，怎么不找个大夫好好瞧瞧？这有病不看可不行啊！也不是什么大毛病，歇2天就好了。哎，我特地给你找了一个名医。不用我看了，让他们走吧。你可是未来驸马爷，来，快请坐。哎，大哥，你坐，你先坐。你不要再这么叫我了。好，好，好。你知道我这次给你请的是什么名医吗？什么名医？他是轰动整个京城的扬州名医。扬州名医。扬州还真是人杰地灵啊。你知道他有多神吗？一根线搭在病人的手腕上，不用面见病人，就能直接推断病情。看看，怎么样？哦，公子，你好聪慧啊！嫂子，我
跟大哥都说好了，你只要一直站在这就行。咱们就这样。大人请，你请。大哥，这就是神医的学徒，小的郭海，拜见将军大人。免了，免了。好了好了，赶紧给大哥看病吧。将军大人，您坐着呢，千万别乱动。先生有什么话，我替您传达。好。特别准。将军，我家先生说了，您这病起自南方，犯病于扬州。先生还说了，您这次害的是相思病。行了，你别在这儿来回传话了，赶紧去先生那儿把药方拿来吧。大哥，就凭这一条红线号脉，就能给你说的这么准，这个先生是不是特别神？将军，去吧去吧。月已明，花已放，事悠悠，人和和。子任。夜雨伴随扬州行，一人撑伞两肩并，波般飘零，许你满天深情。夜雨无声人有情，不负真心不负语，不负人间亦不负情。山高水远情不离，良辰美景透出深情相依。夜雨柔柔人有意，一愿作对须惋惜。郎情妾意，此情不移。这是我特意为你裁制的，今后定北侯要主持议和大局。将军定要打扮得风度翩翩才是。你这么盯着我，干什么？本将军自己的夫人，我还看不得呀。将军，我要试试看。那若是今后你要带兵出去打仗，我要回扬州娘家呢？你岂不是要把我日日拴在身边，同进同出？要是让旁人听见了，岂不是要说你这个大将军是个妻管严？妻管严就妻管严吧。
你可知晓，我去扬州找你，得知你被岳父大人带去林州了。我还以为错嫁之事出了什么岔子，你要被迫重新嫁给那个齐府公子。我是满心懊悔，我当初就不该让你一个人回扬州。我那是替玉壶妹妹解围去了。我征战数年，刀光剑影从未怕过。可前段日子，我是真怕了。你这个堂堂大将军，怕什么？我怕你这千里入冰云的小意图消失不见了。那我们日后就再也不分离了。好，大哥，你还要跟大嫂腻歪多久啊？皇后娘娘还等着咱们开席呢。催什么催，臭小子！就知道着急见公主。哎，我跟公主也多日未见了。没想到平日里像脱缰的野马似的沙平威，如今竟也得了相思病。嫂子就别取笑我了。这次宴席上啊，便会宣布赐婚圣旨。待这圣旨一下呀，这小子可就是名副其实的驸马爷了。咱们以后见了平威，还得毕恭毕敬的行个礼才是。哎，不敢不敢，我可不敢让大哥大嫂给我见脸。这日后，大哥必定找个由头，把我这2条腿打断了不可。嫂子不会还不知道吧？前几日公主跟我说，皇上让她回京城任职，把禁军和兵马司的兵权都交给她来掌管。从今以后，她就是天下5官之首。我这驸马官虽然也不错，但毕竟是个副将，之后还得在定北侯的手下讨生活。子任，是真的吗？皇上是曾与我说过这个事，可现在圣旨还没下，一切就还有变数。太好了，若你今后不用再上战场打仗，那我也不用再担心你会受伤了。嫂子，你现在是不用担心我大哥了，你担心我吧。这小子马上升为副将了，待我回京城之后，便由他驻守边关。评委，以后边关的安定可就靠你了。太好了，评委，你也要升迁了。那看来今天是3喜临门。那你们俩赶紧收拾收拾，别误了时辰呢。嫂子，这大喜的日子咱们就一起去呗，就当是为了我和我大哥一起欢喜欢喜。可是这宫中宴席，我怎可擅入呢？无妨，反正这次宴席就是我和评威的庆功宴，也无关朝廷要职。不如你假扮成侍女，同我们一同入宫。皇后娘娘驾到！拜见皇后娘娘。都起来吧。谢皇后娘娘。今日是袁大将军的庆功宴，不必多礼，坐下说话。是。此次边疆大捷，多亏袁大将军英勇奋战，想出了奇谋，这才大败敌军。黑豆退敌之计，乃军中谋士所想，臣不敢居功。将军立下如此大功，皇上特封你为定北侯，
可见陛下对你的器重。谢皇上隆恩，臣鞠躬尽瘁。本宫身为皇后，也该论功行赏。本宫特地为将军准备了封赏，来人！本宫的封赏是封袁大将军为驸马爷，迎娶昌平公主。母后，你是不是记错了？母后，我是要和嫔妃成婚，不是袁不屈。你堂堂一朝公主，怎可下嫁一个无名小卒？他现在已经升为副将了，他日后定能成为大将军。宦海沉浮，没有确定的事，还是莫说了。沙平微，他不过是袁不屈的马前卒。可父皇已经赐婚了。圣旨呢？圣旨，本宫绝不允许你毁了自己的一生。本宫已经禀明皇上，你的婚事由本宫做主。母后，袁不屈，皇后娘娘，如今日你领下这套喜服，安心的与昌平公主成亲，日后你便是金尊玉贵的驸马爷。如若不然，那你就饮下那杯毒酒吧。请恕末将无法从命，不能娶公主。你当真是要违抗本宫的懿旨？末将几个月前刚刚娶了新夫人，怎么能再娶公主？休了便是，这有何难？难道你的新夫人比本宫的公主还要尊贵？请恕末将无法从命。大胆袁不屈！在灵山的时候，你装神弄鬼，愚弄公主，你可知道？你已经犯下了不敬公主的大罪，现在，你又忤逆本宫的懿旨，你可把我皇家放在眼里？本宫念你抗敌有功，是本朝的功臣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是福是祸，看你大将军的造化了。雨打芭蕉不及耳边的叮咛，一座城，一声情，一曲相思锁一心。梦里桃花片片散落奔月明，夜雨伴随扬州行，一人撑伞两肩并，花瓣飘零，是你满天深情。夜雨无声人有情，不负真心不负语，不负人间亦不负情。不要！嫔，请皇后娘娘恕罪。你是何人？民女杜冰燕，见过皇后娘娘。你就是袁不屈的新夫人。抬起头来，让本宫瞧瞧。
看着倒是个倾国倾城的美女。听闻杜小姐不但貌美，还冰雪聪明，才名在外。既然杜小姐是个聪明人，那应该晓得利害关系，好好劝劝袁大将军吧。冰燕，皇后娘娘，我们夫妇二人早已起誓，今生今世，绝不辜负彼此。那本宫倒是要瞧瞧，你们的誓言能够坚守到几时？来人，在。袁不屈在民间装神弄鬼，愚弄公主，现在又忤逆本宫懿旨，实乃大不敬之罪，将他们二人抓起来，关入大牢。是。侯爷得罪了，我自己来。都怪我冰燕，没能保护好你。我们是夫妻，本就该共患难。万一皇后娘娘怪罪下来，将军，你是为了我才受到皇后娘娘的迁怒。将军如此待我，冰燕必定生死相随。但愿我们能闯过这关。姐姐，玉壶妹妹，你是如何进来的？公主带我们进来的。你过得怎么样啊？吃得好不好？睡得好不好？会不会冷啊？都好。这狱中的人都敬佩将军，给我们送了很多食物和被褥呢。多谢公主，待玉壶妹妹与我相见。快别谢了，好端端的二人，被无辜打入了大牢。就算我们夫妇二人难逃此劫，我们也绝不分开。原本我还做了魔发带，带着送给你和将军当做大婚礼物，没想到竟在这大牢里相见。妹妹，你送我的礼物，快拿出来给我看看。在这儿给你。只要是你送的，不管在哪儿收到，我都很开心。我一直带在身上，我很喜欢。对不起，冰燕，我本来是打算将侯府处置妥当之后，给你一个风风光光的婚礼。可世事难料，委屈你了。
我想请3位做个见证。今日，我想给冰燕一个婚礼。夫人，你可答应？正好，这儿也有烛光，虽然不是红烛，却也温暖明亮。今日高堂不在，我们就以窗外日月为鉴。玉壶妹妹，我就将你送我的这个礼物带上，就当是个喜庆。春风绵绵拂一叶扁舟轻拜天地。雨打芭蕉不及耳边的叮咛，一座城，一生情，一曲相思锁一心。梦里桃花片片散落奔月明。奉日月。夜雨伴随扬州行，一人撑伞两肩并，花瓣飘零，是你满天深情。夜雨无声人有情，夫妻对拜。真心不负雨，不负人间，亦不负情。春风绵绵拂一叶扁舟轻轻，雨打芭蕉不及耳边的叮咛。一座城，一生情，一曲相思锁一心。梦里桃花片片散落半月明。夜雨伴随扬州行，一人撑母后真是糊涂，硬要生生拆散相爱之人。哎呀，我们快点想些办法，把姐姐和大将军救出去吧。哦，对了，我去偷母后令语的时候，听到了她和嬷嬷的谈话，好像是母后当年的旧事，我们可以从此处下手。什么事啊？母后年轻时也有一个相爱之人，母后为了和他在一起，不惜违抗父母之命，他们约定好一起私奔，可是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，那个男子竟然抛弃了母后，根本没有赴约。那我们就把那个负心汉找出来，让皇后娘娘出出气，不然她把怨气撒在你们还有姐姐头上。你还挺聪明的。你快想想那个负心汉的线索。线索？哦，那个男子送给了母后一件定情信物。什么信物？是他亲手打造的金箔莲花，我偷偷看过一眼，做工十分精美。可是好像只有一半，另一半不知在何处。金箔莲花。干爹，今天我看到了这个。这是一对痴男怨女的信。你说的金箔莲花，可是并蒂花瓣的花样。你怎么知道？皇后娘娘之前可曾有一位医者故交？医者故交，我想想。哦，我记得儿时生病时，母后总是亲自查验太医的配方。后来我就追着她问，她才肯跟我说，是她的一位老朋友，是一个郎中，药性针砭之术也是跟他学的。太好了，子任，我有法子了，咱们应该可以安然无恙。是。
什么法子？你快说啊，姐姐！上刀山下火海，我都能干。玉壶妹妹，此事的确需要你助力。等你出去之后，将此事告诉干爹，之后他自会有定夺。金箔莲花，你们确认是此物？公主亲眼所见，定是此物。这世间的缘分，还真的是奇妙。什么缘分啊？师傅，您说清楚。哎，师傅，咱们要去找皇后娘娘的负心汉，干嘛带个小药盒啊？不是应该带些工具？如若那家伙不跟我们走，我们就把他绑回去。娘子稍安勿躁，师傅自有打算。18年了，风师兄，你在此地孤零零的等了这些年，终于把人等来了。两情相悦，世事无常，生死相隔，诚不敢欺，以待故人归。当年东南沿海地区发生瘟疫，师兄奉师命下山，前往瘟疫地区，济世救人，救助灾民。来，慢点。师兄在写给我的书信中说，他有了心上人。那女子随父兄游历东南，恰逢瘟疫爆发。那姑娘虽是富贵人家的大小姐，却心地善良，也帮着救助当地的灾民。二人一见倾心，私定了终生。师兄决定，待完成师命回山之后，便去女子所在的京城求亲。为师诚意，师兄亲自打造的金箔莲花，与那心上人一人一半，作为定情信。可惜世事无常。你来了。我亲手做的金莲，以后作为你我的幸福。你看，喜欢吗？小姐，小姐，你快走！怎么了？保重。那女子的父亲接到了京城选秀女的消息，要逼迫自己的女儿入宫选秀，期待有朝一日女儿能成为帝妃，便可换来整个家族的荣华富贵。可那女子性情桀戾，认定了师兄为其良人，便不会回头。离别之时，她与师兄约定，等师兄处理完瘟疫之事，在约定之日让师兄前往京城郊外，带着她一同私奔。风师兄深爱那女子，决定赴约。他也为二人筹谋了后半生的日子。他曾与我说，他夫妻二人以后要行遍大江南北，救助天下病患，
闲暇之时便游山玩水，过那自由自在、神仙一般的幸福日子。当年两人便相约在这片竹林里再会，要一同私奔离去。后来呢？发生了什么事情，让风师伯没能去赴约，害得皇后娘娘伤了心，进宫去选秀？发生了什么事情，让风师伯没能去赴约，害得皇后娘娘伤了心，参加了选秀？距他们约定的时间还差半月之时，疫情卷土重来。风师兄为了将瘟疫彻底解决，换了无数种药方，并亲试药性，先后尝试了几十种不知药性的草药，终于找到了破解瘟疫之法。可没想到的是，药毒一体，用好了那是救人的草药，用不好那便是杀人的毒药。赴约3日前，人还未上马，便吐血晕倒，竟是毒入骨髓，命不久矣。师兄临走前，将这半朵莲花交给我，让我赶往京城的郊区，狠心告诉那女子，说风师兄有愧于他的厚爱，不敢前来赴约，让他另寻良人，莫可自误。风师伯这是何苦呢？想来风师伯也是了解那女子品性，知道她与女子情深意切，若是告知她真相，说自己命不久矣，那女子定不独活，要与他一同殉情。所以风师伯宁可背负一个负心人的名声，让他记恨一辈子，也要让他活下去。那您当年见到皇后娘娘了吗？师兄毒发，第2日便去了。我带着这半朵金箔莲花，赶往京城的郊区。可那时我还是个半大的小子，不熟悉路，耽搁了时辰。等我赶到这片竹林时，早就已经过了他们之前的约定时间。师兄虽然告诉我这女子的名讳，可偌大的京城，找一人如同大海捞针。等我寻到了这女子府上之时，却听闻这女子的父母早已将这女子送往京城选秀去了。见不到这女子，我也没了方法，就一直将这半朵金莲随身携带。这女子被封了妃，不再用娘家的名讳了，竟然是如今的皇后。没想到，如今冷酷无情的皇后娘娘，也有如此痴情的时候。不过，这样想起来，她也挺可怜的，竟从不知道，风师伯对她的深情，从未变过。造化弄人。我按照风师兄的意愿，将她埋葬于他们约定好的这片竹林，也算是了却了师兄没能赴约的遗愿吧。此地并没有什么特别之处啊。有特别的，母后，你再仔细看看。
本宫累了，该回去休息了。母后，来都来了，您再好好看看吧。啊，母后，你看，这亭子下面怎么会有一座孤坟啊？看起来好凄凉啊。风车。 是他师父跟尸体里的丁丑年，丁丑年，不可能，这一定是谁在弄虚作假。他怎么可能是那年死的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母后。 这裙子，这裙子是风车跟我一起补的。皇后娘娘，这曲子是风师伯和您一同谱的，就连这金箔莲花，在他死前也一直带在身上。你是何人？ 这半朵金莲，你从何得来？皇后娘娘，民女李玉湖。这金莲是我风师伯的心爱之物，之前一直由我师父保管着。我这次寻来，就是为了完成师伯的遗愿，将这金莲还给他真爱之人。好大的胆子！母后，哄骗公主出来。 竟连本宫也敢戏耍！皇后娘娘，我们没有骗人，您仔细看看这金莲，就是风师伯为您亲手打造的那一只。皇后娘娘，请息怒，我们将您叫到这里来，是想告诉您当年的真相。风先生他并不是负心之人，他也没有忘记你们的约定，只是当年他为了救助灾区，身尝百草。 草药相克，身中剧毒，还未上马便毒发身亡。哎呀，这计策到底行不行啊？怎么还不放人啊？那日回宫之后，母后一连几日都没有出寝宫，也不知道打开信笺没有，肯不肯下懿旨放人，真是急死了。但我看那日皇后娘娘。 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的，我就算是个外人都被风师伯感动了。皇后娘娘的心，就算是石头做的，也该融化了。不着急，再等等。原部区渡兵宴接旨。原部区一案现已查明，当日灵山之行实乃无奈之举。大将军为我朝忠臣良将，着本公旨立即释放，命大将军原部区出狱后立刻进宫面见皇上，领禁军和兵马司虎符。 袁氏夫妇伉俪情深，本宫特许挑选良辰吉日再办婚典。臣遵旨。月色太寂寥，忆起两人之俊俏，一阵相思，空念你的妙。恭喜大将军，此番灾祸虚惊一场，日后定然前程无量。多谢公公。我要在新夜出逃。 借月光皎皎，捕捉你的笑到天涯海角。去上夜色千万飘，和着思念翱
着相思药，梦里和你一起等破晓。妹妹，夜色太寂寥，一起两人就俊俏，一阵相思空恋你的妙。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我袁某今日能够逃过一劫，还要多亏诸位在外奔波，请受袁某一拜。将军，大哥。姐姐，从上错花轿以来，我们一路跌跌撞撞，就算我是个胆大的，也都怕了。哎，虽然我们上错了花轿，但是我们也各自找到了如意的郎君，而且皇后娘娘还特意下旨，让我和将军重新准备婚礼呢。要我说呀，你们这歪打正着的2对小鸳鸯啊，就该好好迎迎喜气，好好的重办一场婚典。我也正有此意，我们夫妇2人就顺着袁将军和杜小姐的机缘，再办一场婚礼，再闹他一场，如何？我与其兄不谋而合。啊，我们也去，我们也去。正好人多热闹。这样的话，母后定能准了我们的婚事。这个我来筹备，然后热闹个3天3夜。好。姐姐，我们去仙女庙拜拜吧。感谢仙女娘娘给了你一个威武的大将军，给了我一个俊俏公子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走。师父师娘，干爹干娘，干娘，恭喜你们啊，都能如愿以偿。承蒙皇后娘娘亲自赐婚，日后你们定能夫妻恩爱，琴瑟和鸣。这当然也多亏了师父和师娘的帮助，否则此事也不会解决得如此顺利。是啊，干爹干娘有我们是大恩。哎。这是老天爷的安排。10日后啊，你们便要重新举办婚礼了。你们将要嫁给自己心爱之人，虽然这过程曲折了些，但总归是皆大欢喜嘛。干娘，你说的是。当时出嫁之时，我和妹妹曾在仙女娘娘面前祈愿，希望能嫁得个如意郎君。没想到仙女娘娘真的显灵了，让我们上错了花轿，嫁对了郎君。那这么说来，这仙女庙还真灵验啊！一会儿啊，我得好好的瞧一瞧，给我那傻儿子敬堂好好拜一拜。哎，敬堂。爹娘，哎，启赞公子。所以啊，在这大婚之前，我们定要来仙女娘娘面前祈福还愿。对的对的。但是还有一件最重要的，这次可别再上错花轿了。